电光火石间就把2块钢铁接在了一起。电焊机到底什么原理？简单讲，电焊机就是将金属部件通过热能融合连接的一种设备，焊接瞬间的温度可以达到数千摄氏度，足以将金属表面融化，从而实现工件的连接。那它到底是怎么实现的呢？其实电弧焊接机的核心部件是它的变压器，而且它是一个降压的变压器。接下来我们看看它的结构以及是如何工作的。变压器的内部是一个铁芯，用于集中和传导磁场，增强变压器的效率。但它不是一整块铁，而是由一层层铁液堆叠起来，以避免产生涡流。在铁芯上，首先有2组初级绕组，2组线圈并联在一起，然后接入我们220伏的家用电。初级线圈的导线较细，但匝数较多。在它上方就是次级绕组，次级绕组的导线较粗，但是匝数较少。然后中间使用一个碟片分隔开。注意哈，接下来就是硬知识了。当我们给初级绕组通上交流电，电流流经初级线圈时，会在变压器的铁芯中产生一个变化的磁场，而这个磁场也会穿透到次级线圈中。根据法拉第电磁感应定律，即磁场的变化会导致感应电动势，而且电压与匝数成正比，因此次级线圈的匝数较少，这导致了从初级到次级的降压。但是功率是守恒的，也就是输出功率与输入功率相等，而次级线圈的降压势必导致电流的增加。所以最终输出的电压也就几十伏，但电流非常大，可达几百安，这也是为啥次级绕组用粗导线的原因。低电压能使电弧更容易维持，且更加稳定。高电流能够快速地加热焊接材料，使其迅速融化，形成熔池。当进行焊接工作时，还需在工件上连接上一根导线到变压器，以便为其提供电流回路。当进行焊接时，焊条不是直接接触到焊接工件上，而是需要保持一点间隙，因为如果直接接触时，电流就会直接从这个闭合的回路中流动，而不会产生电弧。只有留有一定间隙，几百安的电流穿透空气间隙形成电弧，电弧的温度高达上千摄氏度，足以使金属部件局部融化，从而实现焊接。而用到的焊条，它的结构中间就是金属，外部包裹着一层助焊剂。助焊剂在焊接过程中防止外部空气中的氧气和氮气等成分进入熔池，减少氧化反应的发生，从而改善焊接接头的质量，但它形成的碳渣一定记得清理掉。好啦，看完你学废了吗？